Hello，小狗子陈皮，欢迎大家继续观看学习第18套考题，记得做笔记，继续加油哦。Je maintiens l'allure. Réponse A. Je ralentis. Réponse B. Je dépasse. Réponse C. 第11题，我们先看选项哈。A 选项保持速度 ，B 选项我减速 ，C 选项我超过去。然后呢，我们来看图，向下双向的两条路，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此路段的限速是每小时80公里。仪表盘上显示的速度已经是80喽，所以 C 超车不能选。如果超车，我们要比前车快大约每小时20公里的速度，那肯定就超速喽，不行的。A 选项保持速度也不好，因为以我们现在的车速，应该留出来2秒的安全距离，8乘3乘2等于48米。很显然，我们现在和前车的距离不够，所以呢 ，A 也不选，那就只能选择 B 减速加大安全距离喽。这样我们可以把对面的路况看得更远、更清楚。等过了前方的弯道，我们再找时机超车也不迟哦。Pour tourner à droite à 150 mètres, je m'arrêterai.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Je céderai le passage. À droite. Réponse C. À gauche. Réponse D. 第12题，前方150米处我要右转，那么此处我们看到的这个倒三角牌子是啥意思呢？题一呢是到那个时候我会停车吗？是的呀，倒三角下面有个 stop 的牌子，写着150米，意思就是停，必须停。题二问，我是给左边让行呢，还是给右边让行呢？这个倒三角的意思呢是 céder le passage à l'intersection， 在路口让行，没有明确告诉我们左还是右，那就是左右都得给让，所以才让我们停下来等等嘛。这道题最后选择 A、C、D。 Pour qu'il n'y ait pas d'incident, c'est à moi de ralentir. Réponse A. C'est aux piétons de regagner le trottoir. Réponse B. 第13题，在这条单行道里，为了不发生意外，我们应该怎么做呢？是 A 选项我减速呢，还是 B 选项行人重新回到人行道上呢？当然是我们减速呀，不管行人回不回人行道上，我们也应该减速慢行，并且向左靠拢，尽量和行人拉开距离。所以答案选择 A 选项。关键词 regagner 返回。À 50 km/h, la distance d'arrêt sur sol sec est d'environ 15 mètres. Réponse A. 20 mètres. Réponse B. 25 mètres. Réponse C. 第14题，题中问车速是每小时50公里，那么在干燥的地面上停车的距离是多少呢？我们记住停车距离啊是车速的10位数的平方，就能算出来这道题了。答案应该选择 C 25米。J'ai suivi la conduite supervisée, je suis dans ma 2e année probatoire, j'ai un capital maximal de 6 points. Réponse A. 8 points. Réponse B. 9 points. Réponse C. 11 points. Réponse D. 第15题，题中问我还处在监督驾驶状态下，也就是新手时期第2年，那么我的驾照最多有多少分呢？新鲜烫手的驾照只有6分，传统培训下获得的驾照之后，每年增长2分，3年不出事故就是满分。所以题中问的第2年是多少分？
当然是6加2等于8分喽。答案选择 B 选项。关键词 superviser 监督。Dans quelle situation le conducteur est-il le mieux placé? En A, réponse A. En B, réponse B. 第16题，驾驶员在途中这2种情况下，哪种的驾驶行为比较合适呢？我们选择 A 选项。右车道上，不管是清障车还是修路车，都会有工人前前后后的忙碌，所以它创造了一个有潜在危险的区域。那我们从它旁边开过的时候呢，要尽量远离它，离得越远越安全。我们看后视镜没有车，或者有机会换到最左侧的车道，就马上变道。所以这道题我们选择 A 选项。Téléphoner en conduisant risque d'entraîner une réduction du champ de vision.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 Une diminution du temps de réaction. Oui. Réponse C. Non. Réponse D. 第17题，这道题是问开车打电话的危险会导致什么呢？题一问开车打电话会缩小视觉角度吗？是的，选择 A。开车打电话会分散注意力，从而缩小眼前的视觉角度，使我们看不到更多的信息。题二问缩短反应时间吗？当然不能啊，小伙伴们，缩短时间的意思是反应更快了，那不可能呀，应该是增加了反应时间，遇到突发状况反应慢了。所以这道题我们最终选择 A 和 D。Le moteur tourne. Oui. Réponse A. Non. Réponse B.第18题，发动机转了吗？没有呀，前车踩刹车停了，我们也紧随其后停在后面。仪表盘发动机转数和车速呢，指数都在0的位置上，所以应该是都停了，没转，选择 B。 Je tiens compte du panneau. Le jour. Réponse A. La nuit. Réponse B. Le danger est plus fréquent le jour. Réponse C. La nuit. Réponse D. 第19题，题一问我应该什么时候注意这个牌子，在白天还是在晚上呢？这个牌子的意思是小心注意有野生动物通过。野生动物也不管白天黑夜都会出来活动吧，所以我们要时刻注意。那么第一题应该选择 A 和 B， 两个都选哦。题二问是白天还是晚上危险更频繁呢？夜间吧，夜晚动物活动更频繁。白天有点智商的动物，如果害怕高速公路上的车，它应该不会横穿马路的。但可能晚上它眼神不好，出来乱窜，我们有可能遇到哦。所以这道题选择 A、B、D。关键词 fréquent 经常的。J'allume de préférence les feux de position. Réponse A. Les feux de croisement. Réponse B. 20题，途中这样的光线下，我最好 préférence， 我最好打开什么车灯呢？ A 位置灯，亮度不够呀，所以2选1，当然选择 B 近光灯喽。欢迎点赞加订阅，也感谢小伙伴们纠正错误。小狗子陈皮继续爱你哟。